哎呦喂啊！这个可以让我带回家吗？老婆，老婆，可以带回家吗？男友四交。你不要突然进来啊！有那个娇喘的感觉。有。现在台湾之光就是林湘，没有啦，哎，你红遍整个日本哎，他前几天去日本，然后我们露营的时候，就是他刚回来的时候，对，今天刚回来。那你日文应该学得不错了吧？就是几句简单的，那你讲看看哦。好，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私ラクテンガールズの林湘です。翻成中文是 ，Hello， 大家好，我是来自乐天的林湘。嗯，对。很可爱，其实你蛮适合去日本发展，因为就是日本人的菜。真的吗？嗯、你知道我有用游泳，就是日本人最喜欢的三个特质，就是有刘海，然后眼睛很大，然后有卧蚕。那个新闻写说，有一个知名球星佐佐木朗希，那个新闻说是他找你拍照嘛，然后你出现的时候，因为他本来在那边等了等，他突然。他最诡异的是，他明明是投手。对啊，他是投手啊。但你们那个比赛不是多正经，对不对？就交流赛，我在石原岛路上就体验当玉林哥的感觉，就走到哪大家说令相令相，然后因为我们都是女孩一起行动，然后他们只要看我们一群女孩走过去，都叫令相令相。所以他会不会以为这个是一个团体的名字？他们就以为我们这个团叫做令相。对。今天呢，我们继续要双人外送，很辛苦哈。昨天才刚下飞机。那、今天就要继续来外送。我跟你讲哦，你看这个建材是不是不错？这大概是这个大概是我们这个双人外送拍到现在哦，好像建材最好的。而且这个地段不错。这个人家应该就是真的豪宅了。大理石。那表示这个梅亚应该喝亚郎，对不对？啊，他要我们外送巧克力，为什么呢？因为今天刚好是情人节，我们进去看一下啊，传说中的豪宅。好好好。他好像是一个外拍的 model， 可想而知一定非常非常的漂亮。对，庐山真面目，大家期待这个。Hello， 文宁。林湘，你不是说豪宅吗？豪宅，应该是我们这个企划推出以来最小的一间。啊，是吗？房子越小，我们每次点阅都越高。哦，真的、哦？对。所以呢，我们现在很机会拍那种大的，对，没有拍过大的吗？对，怕影响点阅，没有，因为我们就没有认识大的朋友。我认识最大的朋友只有林湘。对呀。他这边哈，这里就是客厅了，那他没有床，因为他的床呢在上面，那上面现在塞满了人，来，摄影师帮我们看一下，四个人就几乎快要把这个楼中楼给占满了。对。那这个床就是床嘛，对不对？对，就一个床，所以也没座位这样子。没有。那你外拍？干多久了？其实才两年了。才两年了啊！两年前的你是在干嘛？两年前就是做行政。Oh, OK， 怎么会转到外拍了？其实都有兼职做，之后面就因为疫情嘛，两年前疫情我就到那边就没有做了。哦，你可以去报名那个啦啦队啊。明年应该会想。真的好，对。那你要对他好一点啊，因为他现在在乐天很有影响力耶。他是地下董娘啊，不是啊。没有，没有。不过他们真的会参考我的意见。对。因为我觉得我看了蛮准的。但你是会跳舞的那一种吗？是我是筋蛮软的，因为我之前筋骨蛮软，之前国小跟。你之前有在国术馆还是？没有啦，就跳芭蕾跟民俗。那你芭蕾也可以秀一下吗？不行，这边就太小了。你就原地动就好了。那你这样就可以表演了。哦，你已经表演了，不是我表演完了。你就不会了吧？这个我也会啊。他们家很小，我们的箱子都撞到电视了。好啦，那也表演那个筋很软的部分。你有办法直接摸到地吗？我真的不行啊。哇，这很简单。这你可以吗？我不行。对。真的吗？我不行。可是大家队不需要筋害。哦，那你有办法？背对那种吗？大法师那一种？这样子啊？对呀、啊，下腰试这样看，来下腰。哇塞，好厉害哦！可是你筋很软，最至高无上，还不是下腰，是一字马这件事情怎么样？我们需要做什么配合吗？思考说会不会曝光？啊，曝光我们会遮草莓啊，草莓不够我们会遮哈密瓜。hold一下，来，哇，截图。哇，好啊，你这个好像那个哦，十八铜人哦。没错，二十四铜人。
来啊你那个朝天瞪一下。好，言归正传啊，你还记得你叫什么东西吗？巧克力。啊对，果然自己点的就是不会忘记。为什么特别要点巧克力？对，今天我们录影当下是2月14日。嗯，对啊，巧克力。来巧克力。哎，说真的，这个就是真的，这个是我精心帮你挑选的，哦，希望你会喜欢。金沙，对不对？每逢情人节就会送金沙，一般会把金沙做成一朵花了。对，为什么没有一束？没有啊，因为我终于看到一朵啊，那个上面会写一些祝福的话，但是我看那个不是很祝福，而且花惹发。我就问店员，哎，你这个东西花惹发？有人会买吗？他说有人买啊，他说爱钱的人就会买啊，因为他这个花会惹来你发。哦，对，那我会想要哎。对啊，啊，但是因为你是正经人啊，我没有，你又不知道，你不是说你才刚认识我？那，啊，我调查一下你的资料啊。怎么可能？而且那个，他们就写说你是臭脸王啊。好，我跟你讲，来你们家哈，不是说把货送给你，然后聊聊天就没事了。嗯，我们通常呢就会帮你大扫除一下。真的吗？对，但是在大扫除之前呢，就必须通过一些考验。如果你赢我们呢，那当然我们就会帮你免费大扫除。之前我们都会进行快问快答，啊，那快问快答完就问你，就是我讲一个关键字，5秒钟之内，你要必须要讲出跟这个事情呢相关的5个啊关键的词语。嗯，比方说想到鞋子，你会想到什么？五、四、啊、Nike 铺嘛，不是不是啊，一。好，哦，他答对了，啊，你答错了，他你答错就要被打屁股。那怎么打？用那个打？用这个，这个藏于民间，随手可得。很多人都说，哎呦，这个会不会很痛？不会，他只是大声讲到这件事情。你像你快跟大家讲说你很好，你没事。上次羽球教练一打下去，被洗板啊，铺天盖地，都说林香很惨很可怜。你快跟大家讲说你没事，他只是大声，有时候你会被吓一跳。那真的有点痛。林香，你不能再这样讲了。那个羽球教练已经被辞退了。哇，真的，哦？教了。我有看到那节留言，大家都快气死了。对啊，还有人跑来私讯我说你的屁股还好吗？那羽球教练实在太……那个羽球教练现在在那个呢。我那一天哦，就看到一个熟悉的面孔在我们家的那个玻璃外面，他在做大楼的清洗。啊，真的？对，他没有球可以打了。你赶快再讲一次，说你没事。我没事，这只是大声。好，来第一题，想到林香，你会想到什么？乐天棒球啊？怎么样？3、2、1，好来出发。对，我们就是这样，这么及时。他是真的打，啊，真的打。那我可以叫你们吗？我帮你。我们不行啊，我们节目被骂的还不够多。来，林香，你打。你说要有声音的那种。要有声音那一种。3。可是我不会痛啊。啊你哪家拍到底啊？人家那个哈，哦，流量密码是说你要那种有点像那种声音，对。哪一种？就是那个房间的 room。哇！这样可以吗？痛我！你这个是 baby 在哭哎。可是就是这样子啊，比较可爱。好，来下一题，想到保险套，开始。带啊，是，9、3，太长，怀孕啊，哦，怀孕，生宝宝，就不知道他想什么，想他有什么好讲的。OK， 你说什么？不带，不带啊，那我啊好，好好的为什么不带？可以撕掉破掉不带。哦，啊，什么情况之下想要不带？如果不想破掉的话，就是，好吧，就是不带。哦，好来，好，这跟你有关的，想到。外拍模特兒，你会想到什么 ？Ready Go！ 摄影棚、摄影师、服装、内衣、服装。嗯，好。想到外拍模特兒，你会想到什么？来，五。想到文明。4。想到3。尺度。2。想到那个费用。想到。时间到了。那个台湾大学。为什么？因为台湾大学是外拍的那个啊，拔蜡点啊。哦，对啊，来换你打他，来。1、2、3。又气音了，可以吗？哎，反正这样子比较像。好，这个只是一个暖身而已啊。真正我们今天真的有为了你开发一个新游戏，进行我们的把我吹出来，十一、
这就是把我吹出来，总共有四杯，里面有乒乓球，腿不能弯，然后这样子，好，所以腰要 hold 住，然后呢吹吹吹吹吹，通通都吹出来，然后呢看谁最快，来林香准备咯，来把我吹出来 ，Ready Go！ 哦，你奶奶黑姑嘞，哎、欸，怎么有点鼻酸啊，你好像老人哦。你这东西要调嘞吼，做功课哎，已经20秒了啦。他终于有游戏的罩门了。36秒。好，林香的成绩是36秒。来，准备喽，把我吹出来 ，Ready Go！一杯，两杯，他会赢你哦。停，23秒。我就跟你们讲，凡是少女会做的事情，林香都不太会。好 ，OK。所以呢，这个游戏呢，很明显的就是文玲赢了。好，那按照节目的规矩，我们会负责帮你大扫除。好，来进行我们的文玲的闺房大扫除，大扫除。好，顺便帮他把东西归位整理好。嗯，先从比较神秘的地方，啊，这种橱柜，玫瑰童林眼有没有？哇，那柜子一打开，不得了，都阿嬷有没有？已经在里面呢3年了。3年。接下来就为您讲述这个故事。所以柜子呢，往往是一个家里面最神秘的地方。3、2、1，阿嬷。哎，刚刚说你的包包都在这里。是这两个，放上面。你可以拿出一个你最得意的吗？啊，最贵的，最贵在这里。付钱了。你不要觉得我对包包不懂就不想拿出来，就看一下。香奈儿。香奈儿，来影响你估价，因为他对包包完全没概念。差不多18。18，来公布正解，就18。差不多。嗯。哇，哎、欸，这个看起来很有质感。哦。你有办法提包包走秀吗？啊，这个你就会了，对不对？文玲的炫包秀 ，Let's go！ 林香的炫包秀，看看让女儿偷背妈妈的包包出来。你怎么有点提菜篮的动作跑出来的？这样子吗？是啊，他可以这样子啊。还是我的脸不贵气？对你的脸，你感觉你应该是拿一袋乖乖。不要以为我笑，就是那种声音，就是我拿一袋。OK， 好，这也是包包区，对啊，这些都是保养品，对，对不对？好，对，没什么。对，啊，但是算整理的井然有序了。嗯，对。哦，来。可以看。哦。哇，这双。哎，哦，鞋子你就知道喽。香奈儿。哎呦，连鞋子都香奈儿哦。对啊，这就是这双。你很变态。你有看 LV 的有没有比较香？嗯，两双一样香，哎、欸，就很芬芳哎，有那种浓浓的芬多精。因为我们平常都穿那种 Nike 啊，比较少看到。因为我很少穿鞋，所以可以买贵的。哦，这质感就很好啊。对啊。对不对？马靴，嗯，平常也会穿。黑色系的鞋子，哦，一口气就3双。你没什么布鞋，有时有些收起来。我可以给你们看比较贵的高跟鞋。好，对对对，这双比那个贵，这双50000多。哇，5000米，为什么就这样要5万？不知道。你要不要测试一下？你一辈子没穿过5万块的高跟鞋。你脚几号？228。那可以，我可是你会很熟，因为我穿2双。会很什么？很熟。那熟。5万多的鞋要见人家穿，其实算蛮大方的。对，我真的可以。来，林香走秀。Let's go！ 可以耶，干嘛？你要亲达叔哦？掌声鼓励 ，OK 的，对不对？对。我哎呦喂啊！哎，我搞不下呢。麻雀虽小，五脏俱全。我怎么变成在你们两个后面？这里还有一个小厨房。你平常会下厨？我会煮他的东西吃。哦，他的东西吃。对，因为你看起来就不像会煮菜的样子。啊，不用讲，你也不会煮吧？
No, 我不会煮很正常、啊我一年赚那么多钱。没有啦，一起煮出来的。没有啦，我老婆就贤妻啦，她会煮。所以啊，那简单的厨房，但是应该要做什么都 OK 啦。真正神秘的是什么，你知道吗？是我身后这一扇门。因为我们从进来到现在，她都不愿意打开。我哪有？这个是她的浴室啦，美少女的浴室长什么样子？三二一，哇，这个浴室倒是不小哦。对啊，一般网拍的浴室就小小的一间，来来来啊，来，冬天很冷的，窗户太大了。好、哦，这边空气还蛮新鲜的，因为这边有窗户，看得到邻居。那你这个洗澡要很小心。那是关窗户洗啊。哦，你如果没关窗户的话，哎、欸，那个阿伯刚好在那边看。对啊。那真的有没有住人？有啦，我远远看那边有一台望远镜。好可怕哦。对，不要下班好吗？既然来到浴室了，对不对？不免呢一定要洗澡秀。哒啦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啦啦哒啦啦哒哒哒哒啦哒啦啦啦哒哒哒哒啦哒哒哒哒哒哒。观战重点就是展现出哇糟糕，你最不喜欢的事情就是一个可爱一个性感。哒哒啦哒哒哒啦哒哒哒。来，最后朝天灯结束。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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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什么荒谬的剧情？好，接下来呢，最神秘的啊，它的绝对领域，那当然就是它放衣服的衣橱啦。这个就是衣橱啦。嗯。来，三二。一，哦，为什么好像都是睡衣类的比较多？哪有？那这种啊，对啊，都是啊，比较雪纺纱的。哎、欸，雪哎、欸，对，就是都是这种布料的比较多。这边是夏天的。哦，这边是夏天的。啊，有没有比较正常的吗？哎、欸，特别的。对，比较劲爆。啊，还有睡衣。你评论一下，评论一下。这睡衣很有质感。嗯。而且它是这种。看起来比较贵，贵妇会穿。一件多少钱？没有，这送的。谁送的？这是买衣服送的，正蛮合理。我们这个节目有一个重要的环节，就是换衣袖。啊，那我们挑两件给他换好了。这件不错啊。对呀、啊，哎、欸，你再来挑一件，挑一件。这件吗？哦。这件搞不好，这件露得出那个吗？南半球。对，那这件，可以。这样子啊，因为他换两件也蛮疲劳的，这两件你想换哪一件？好，你们想看哪一件？你们想看哪一件？他们想看这一件哦，两位美少女共演哈，我们的这个服装秀，来，我们 wait a moment， 来服装展示秀，邀请第一位佳丽文宁，掌声鼓励。哇哦！这个可以让我带回家吗？你老婆，我老婆，老婆可以带回家吗？他说不行。他直接把腰包。好，我们邀请第二位佳丽林香。你看那个 pose 哦，他百变天后。你看这件衣服的观战重点应该就是南半球，是吗？对。嗯，要不然啊、哦，因为北半球是完全遮盖。好，两位这个衣服呢，大概都可以100分。我们节目最后呢，刚刚一直提到神秘的二楼，到底他那个床长什么样子呢？我们来看真正绝对绝对当中的绝对领域的带队，来参观他的房间，小心撞到头。他这个床稍显乱啊，哈。没有啊，睡觉就是不要动太整太干净。嗯，你知道吗？哦，哎、欸，这个床哦，让我想起什么，你知道吗？我们很久没拍那个东西了。哦，男友视角。不是另外一个东西。要不然另外哪个东西？不要再乱看了，帮我订阅、按赞、分享、支持威廉省欢乐颂。我讲，因为你是被扑倒嘛，对，他扑倒一定会喘气一下嘛。啊，宝弟。宝弟。你不要突然就进来。好吧，然后就啊，可是又勉强接受，好吧好吧，我不能给你幸福，至少可以给你舒服，孩子就这样而已。我们男友视角 ，Action！ 宝贝，不要突然进来啦。好啦，我不能给你幸福，我要给你舒服。
美中不足，你是不是看出问题来了？没，不会啊，我觉得很好。他那个哎呀呀一声，就不像是做那种事情的声音。就是啊，你用你的方式来，来，我们文宁的男友视角 ，Action！ 啊 ，Baby， 你不要突然进来啦！我不能给你幸福，可是我可以给你舒服。可以。对啊，他算厉害，而且他刚刚那个笑，你觉得是笑场对不对？对，但他的笑有那个娇喘的感觉。有，但怎么会？那个笑是可以的。啊，我不会。那个比较像情侣在调情啊，这个算是一种演技大考验。他想加入啦啦队嘛，对不对？明年。OK， 那就刚好今年好好练习舞蹈。对呀、啊，好，大家就多支持温宁了哈，关注他的 IG， 关注他的 YT。他如果有相关的活动呢，大家就踊跃支持啊！记得按赞、留言、分享，最重要是订阅。OK， 再次谢谢文宁，谢谢，下次见 ，See you together forever。父母为什么重要日子都待在一起？对呀、啊，好像下次录影是清明节。哦，真的好。那父母就陪我一起去拜祖先了。你又外送吗？你又不是我老婆，帮祖先外送，这听起来好恐怖哦。我不是说了外送。帮祖先外送鸡腿啊？可能想吃啊，还顶座这样子，对啊，外送到你。你可能也是我祖先的菜，到时候对，那无形的就跟着你了。然后应该可以保佑，不用害怕。